我还记得我第一个房子是在我结婚了有一段时间以后买的，因为那时候我就在想，刚结婚的时候是租屋，后来想说自己一定要有一个自己的房子，所以我觉得房子你在买房子的时候，因为毕竟相对是比较大的投资，所以应该考虑是说你是做投资还是自己住。那自己住的需求你也要想清楚，像我是希望这个一个我喜欢空间比较大，可是相对我如果是同样的钱，我要买在台北市区交通很便捷的地方，我就能买，只能买很小的坪数，可是我实在受不了那个很被局限。因为我记得我曾经租过一个房子，它就是很小，但我都不想回家，因为回家就觉得好像呼吸都不通畅。所以我那时候就在郊区，我买的第一个房子是在新店台北小城，那就是一个上百坪的房子，可是住在那边很舒服，可是交通我就要忍耐它的交通。所以我觉得购物对女性购物来讲，可能首先要想是你自己住还是你是要做投资。那你自己住你就要想你的需求，而且我觉得要想长远一点，不能说我反正买了再说。因为毕竟我觉得它从理财来讲它是一个比较大的这个投资，所以是要慎选。那我觉得在选择上真的要想的自己的必要条件是什么，譬如说钱应该是一个有门槛的，是一个必要的。譬如说对我个人来讲，我就觉得空间还有空气，那附近的空气对我来讲是重要，交通不是。可是有些人可能是晚起型的，对他来讲交通在这个公司附近就是重要，所以自己要去想把这个必要条件跟充分条件想清楚，然后做一个比较理智的选择。